下面要看的是一些身材爆好的肌肉男。其实今天下午呢，我也是带着任务来的，不知道大家认识不认识这个东西。其实这个东西对我们健身人士来说也是一个很有用的小物件，我们现场揭秘。我的腰是这么直，您的胳膊是这么直。一般现在我非赛区的时候，手臂不充血在51.5公分是吗？对。那咱们练健美，万一这场摘了一张纸，如果其实你是很尽力的，但是真的是做不到。家里有这个东西，一般不用，一般不用。这个护肤一般家里就是更舒服的，对对对。展示一下自己最满意的动作。你先教一下我这个动作，咱们一块儿展示一下，可以吗？